啊，就最近后来咱们进来的。拆开啊，每个板块它都是能够拆的。任何一件事情发生发展都需要条件具备，少任何一个条件，这个事情就不会成。比如说展览，少一任何一个条件，但是这里聚合的东西虽然看着美丽，但随时可以消散。但我们看东西好像总是一成不变，看东西总是那么特别简单，而且这样呢就事与愿违。我们误以为我们这么办，这个事情就会成，但是它需要好多因缘的聚合。云主是讲这个道理，那这个作品也是，如果要是拆开一片一片玻璃的看，看不出来这云的效果。这件作品呢是最早2011年参加我们世界威尼斯双年展时，中国馆会请一个特别大的会员，对，是那个作品的最初的一个拟稿，啊，就那个最初的稿。然后因为当时做的比较满意，然后又给它翻制成一个小的，做成十卷幅的形状。最初本来想把大的十卷幅下来，但是那个太重了，但是用这小的来实现没有问题。是一个头盖骨底下一个云，头盖骨翻过来，然后里边是镀金，外边是合金铸造的，特别坚固。这就象征着人类智慧到彼岸啊，因为我们好多时候认识事物的时候，都是从一个概念，从一个点，从一个范围来认识。但是这种认识方法往往局限住我们的一个智慧的发挥发展。但是我们要善于用这种概念呢，就比如说我们学什么东西，学任何一个专业都是隔行如隔理，最后任何一点都可以使我们达到究竟。关键看我们怎么走啊，这个呢就是。智慧与概念的关系，如果你处理好呢，你这个就会智慧引领我们畅游在浩瀚无际。所以底下云上面是一个头盖骨做成一个船的状态，所以这作品叫云舟，啊，就是一个头盖骨。